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请放掌。好，今天呢，我跟大家法谈的内容题目是"念佛成佛是自然"。念佛成佛是自然。那么这句话呢，七个字啊，是非常简洁明了，也给我们很喜悦啊，给我们很有希望，很有光明。这不是我说的啊，这是法照大师啊，唐朝的法照大师，净土宗的祖师，他说的。那么法照大师呢，他的时间是在善导大师之后，所以呢，他的思想是深受善导大师的影响，啊，他的念佛的法义啊，是有这么一个关系，所以呢，他才能说出啊这种很干脆肯定这样的话语哈。那么自然的意思呢，就是轻松啊，你讲的自然就很轻松，不费力啊，必然是这样，而且没有例外，是自然嘛，那都只要是念佛，那都会成佛。只要念佛，就轻松成佛；只要念佛呢，都必定成佛。所以叫自然，自然就是远离人为的造作。你知道也好，你不知道也好，它都是这样子的啊，这叫自然。你比如说这个水，它就往下淌啊，水往下流，火呢向上升，这是一个自然的现象。那非常轻松的，你晚上睡觉，你不知道它也是往下淌啊。你说，哎呦，你有水往上淌，它也不会往上淌，不会因你的这个想法而改变。那么念佛往生，念佛成佛是自然，就是只要念佛就必定成佛啊，就是自自然然的，毫无勉强和造作。那我们听到这句话呢，一般有三个反应。就我们在场多数莲友来说呢，啊，我们听到很法喜，哇，这个念佛就能自然成佛啊！这还轻松快乐，必定没有例外的都能成佛啊，这就很高兴了，就很欢喜，这是呢根基成熟的。那么还有听到之后呢，感到就很惊疑，哟，有这么简单吗？成佛这可是大事儿，可是这个按照通途的教理来说啊，你怎么念佛就能成佛呢？啊，都要缘修万行，这个是万行齐修。历劫用功，历尽千辛万苦，然后呢，一地一地的往上升进，最后才圆满成佛。他成佛呢，哪那么容易的事儿啊？你说念佛成佛还是自然，这心里边就感到其惊恐怀疑啊，这是第二种。第三种人呢，就是怀疑过头了，就摇头了，没那回事儿，这都胡说啊，就是开始诽谤。所以呢，听到这样的话，就是说，这是非常之言，不如常人之耳，看谁能听得进去。那我们今天呢，就以这个来说。关于这句呢，读法来讲有两种读法，一个就是说念佛成佛是自然，只要你念佛呢，就必定成佛。就是念佛后面是逗号。第二呢，就是念佛也是自然，成佛也是自然啊。念佛跟成佛之间是顿号，就念佛是自然，成佛也是自然，叫念佛成佛是自然。那么法照大师说这个话，他有什么依据呢？啊，祖师说话都是要依据的啊，这样才能够破除人家的疑心，能够呢，引导大家有信心哈。他的典句呢，主要就是依据净土三部经，我们可以说整个净土三部经啊，他所说的就是这一句话：念佛成佛是自然，只要念佛必定成佛，自然成佛。当然，如果就明显的经文的句子，那我就引到了我们圣教集104页，大家可以看104页哈，手上有的就看。何不立为善？念道之自然，着于无上下，洞达无边际，以各勤精进，努力自求之，必得超绝去，往生安乐国，恒结五恶趣，恶道
自然毕，身道无穷极，一往而无人。其国不逆为自然之所迁，何不弃世事，勤行求道德，可得即长生，受乐无有极。啊，当然这首偈子你看标的都有黑字，我们是非常重视的。这首偈子当中呢，讲的道的地方就有三处，或者四个字三处啊，念道之自然，这是道。然后说恶道，恶道自然毕。然后身道啊，身道无穷极。讲到自然的地方呢，有三处，念一个是道之自然，一呢是啊自然之所迁啊，第三呢自然之所迁。我们把这一段呢稍微的给解释一下。这一段呢经文呢它是在弥陀分，我们整个大经呢分为弥陀分和释迦分。它是在讲完阿弥陀佛发愿成佛度众生这所有一切以后，转为释迦牟尼佛作为这个主角他来说明的时候。所以释迦牟尼佛的一个劝化，讲完了阿弥陀佛因中发愿果上成佛度众生的这种种情形之后，释迦牟尼佛呢很慈悲的劝导我们。接下来呢就是一大篇呢，就是三读五恶段。所以在这之前呢，显示释迦牟尼佛他是一个通过这个偈子总的把他的心境表达出来，所以呢是非常非常的重要，也是个转换点的地方。那么前面他说，佛告弥勒菩萨诸天人等，无量寿国声闻菩萨功德智慧不可称说，又其国土微妙安乐清净若此。然后底下就说了，何不立为善，念道之自然。那么说极乐净土啊这么好，声闻菩萨的功德啊这么大，不可思议，利益这么高，那么大家为什么不努力去行善呢？叫何不立为善，努力的去行善，念道之自然。这个怎么行善呢？就念道之自然，念就是意念，或者说心中就是和道相应啊，念这个道之自然。当然我们底下再来解释什么样是道之自然。那么这里的善是指什么呢？我们一般讲到善呢就是五戒是善啊，这里的善呢显然远远不止五戒是善。五戒是善是人道的标准，因为为什么呢？后面说横截五恶道，五恶道就是人天，就是人间的善法，然后感得升天的这样的果报，这是善身为人天嘛。但是这里在这里呢就通通算为恶，所以这里的善呢显然是超越三界，超越六道轮回的。那么这里善当然就是指念佛啊，这整个无量寿经所讲的这个立为善呢是指要念佛。念道之自然，这个道之自然是怎么样的一个状态呢？下面说着于无上下，洞达无边际。这有道之自然，道之自然呢就是没有上下啊等级，甚至呢一个人的智慧还是愚痴，出家在家，这些呢品位都没有这个差别，叫着于无上下。洞达无边际呢，这就是成佛的境界啊。所以底下说身道无穷极啊，这就是说洞达无边际，就是说成佛法身遍满一切处。一格勤精进，努力自求之，这也是让我们呢说应该好好的念道之自然，努力求，求什么呢？只要你努力自求，底下就必然得这个效果，必得超绝趣，往生安乐国啊，这也是自然。所以道之自然里边第一个就是往生自然，因为讲必得超折，必得超绝趣，没有任何的不确定性啊，这就是自然的规律。我们讲自然是规律，你只要念佛，你必然的能够呢超越生死轮回，断绝生死的系缚，去呢就是前往，到哪里去？往生安乐国，所以是必得往生的意思。那么既往生安乐国呢，在此界的六道轮回就终止了，说横截无恶道，恶道自然毕，这没有任何操，没有任何的造作啊。我们讲五恶道哈，一般讲三恶道，地狱恶鬼畜生，而这里讲五恶道。那么佛教里边说，或者说五道，或者说六道在说六道的时候呢就加一个阿修罗道，说五道的时候呢阿修罗道就分为或者是这个鬼畜啊或者是天呐，就是这就是开合的不同。横截五恶道呢是考虑是阿弥陀佛愿力的作用啊，这也是自然，道之自然。
道是自然能够横接五恶道，然后呢恶道自然毕，也是这个就是阿弥陀佛这种道，它自然的力量，念佛这个道的自然力量让我们恶道就关闭了，就是说不可能再去六道，再去恶道轮回去了。生道无穷极，一往而无人。生道就是往生极乐净土，生至大涅槃道，就是成佛无上菩提之道。这个呢没有穷尽，没有到顶点，没有到到头的，就是说广大无边的到最最上无上的，就是无上佛道的意思。那么这样的净土呢非常容易往生，这样的觉道呢非常容易成就，所以一往。但是呢而无人，为什么无人呢？因为我们这个是自然之道啊，一往而无人，因为人都不顺这个自然。你要顺这个自然之道你就往生去了，他再加点自己的东西啊，念佛也要加自己的东西，加了自己的力量，没顺这个自然，所以呢成为一个而无人，都是很悲叹的。其国不逆北，自然之所迁。其国呢就是无量寿国极乐净土。极乐净土啊没有任何的障碍啊，没有任何的逆，就是相反的，违也是违背的，没有冲突啊。我们想去往生不能往生，那就违逆了你的意愿，它不是随意所愿皆可得生啊，就是没有违逆，有众生就如意啊，如众生意，如如来意，是不逆违。那么为什么不逆违呢？自然之所迁，它不逆违的状态也是自然之所迁。这个自然之所迁的自然就是指前面的道之自然，是道来牵引我们的。那么这个道到底指什么呢？其实讲的就是南无阿弥陀六个字啊，念道之自然就念南无阿弥陀佛，这个六个字有它自然牵随的功能，底下我们再会引经文来证明的。所以底下又劝我们说呢，何不弃世事，勤勤求道德，干嘛你还在这个世间呢啊，去追求五欲繁华呀，这种世间的不着急的事啊，都是无常幻灭的事。你追求财色名食睡，再多的钱死了也是两手空空，一个铜板也带不走。但这个你说有什么必要呢？而且在这里造罪造业啊，引起无量的苦恼。所以呢应该把这些心思放下来。当然不是叫你不吃饭不工作，就是说这个心思不要盘在这方面。勤行求道德，那内心在哪里呢？应该求这个道，求解脱之道，求成佛之道啊，勤行。可得极长生，受乐无忧极，这样往生极乐世界呢会得无量无边的利益。这是我们简单对这首偈子的这个文句的解释。那么其中呢我们说了念佛成佛是自然，这里也有好几处说到自然。那自然什么意思呢？自然如果从我们中国话的文字来讲，自就是自己啊，也就是本身，也是独立的意思。然呢是样子。那么样子比如说我们讲这个人呢他很悠然，悠然就是很悠闲的样子。哦，某人你看一脸茫然，茫然就是很迷茫的样子。这个人啊欣欣然啊，就是欣欣很欢喜的样子。所以然呢是样子。那么自然就是说他本身的样子，这叫自然。就是说他本来你比如说念佛成佛是自然，那怎么解释呢？你只要念佛，他成佛就是本来就这样子的。就是很自然的一种状态，不就是说远离外边的造作，它是本身所具有的，具有独立不改的性质，远离人为造作啊，不受你这个影响，它这种就是事物本身的一种运行规律，是它自身所具有的，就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啊。刚才讲水往下流啊，火就往上升，它不是说哪一个，它自然就是这样的状态。那我们念佛它有什么样的一个自然状态呢？念佛的自然状态就让我们必然成佛啊。那么这个自然呢我们说有三种啊，三种自然，一个叫业力自然，第二呢是愿力自然，第三呢是无为自然。所谓的业力自然就是我们众生这一边随着我们的善恶业力，那么自然推动你呢去六道轮回。如果行善业，你自然身为人天道；如果造恶业呢，那你说，哎呀，我造恶业，我都不想下地狱，不想去，噗，掉下去了。你不想去也不行啊，谁想去投胎做猪马牛羊啊？谁想投胎做恶鬼道啊？没有想去，但是你不去，自然就去了。这个在《无量寿经》里边啊，就是刚才这一段经文啊，从下面有很多
从105离叶以后啊，这有很多的大家去看啊，三读五个段都说这个叶里自然的。我这里呢简单的念上几句经文，比如善恶自然追行所生，随着你的善恶业力，它自然的结果会追着你的当初的因行，你生投生到什么地方。又说呢，后受殃罚自然趋向，你造罪了，后来就遭殃，受到这个业道的这种就恶道的一种处罚，这是自然的你趋向那个地方，像水就往下流淌，你自然就去到那个地方。又说呢，自然三途无量苦恼，转冒其身，改行异道。这三个道也是很自然的，自然就有三途的苦恼，无量的苦恼呢，你转冒其身，就说你现在是个人生，后来呢成为三个道的声音，成为投胎猪马牛羊或者是地狱恶鬼啊，这些这是你改了一个形体，改行异道啊，从人道呢到了这三个道，这也是自然。又说天地之间自然有事，虽不及时足报应至，善恶之道会当归之。又说呢，罪报自然无从舍离，你造了业，这个就有罪业的果报，想摆脱都摆脱不了。又说呢，但作众恶不修善本，皆悉自然入诸恶趣。你要没有修习善法啊，做众恶的话，自然就是到恶趣了。那么如果以我们这首偈子说呢，你就是做人天这一切善法，所以人天诸善，人天这个果报皆是颠倒，皆是虚伪，你也是自然在六道里边轮回，你根本不可能出离。那么只有念佛，你自然就可以出离六道，自然的往生净土啊。这是讲的三种自然，第一就是我们众生这边业力自然，这是必然的规律。你就说像这样的向谁祈祷都不管用，如果你不念佛，只是在造恶的话啊，只是我们的众生的有为的造作，自然的就会有六道轮回的现象。第二呢，就是愿力自然，愿力自然呢是讲阿弥陀佛啊，不是讲我们，因为我们再怎样的愿力，也是一个那个有漏啊，这种无名的凡夫，你这也有愿力啊，我发愿什么要开个大公司啊，其实就是业力啊，在我们凡夫不谈。这个愿力呢，是指特指阿弥陀佛。法藏比丘他的清净愿力，因为他发这个愿是随顺法性，不乖于法本啊，不为二这个是这个随顺二谛，那这样他发的愿呢是清净的，这种愿里面永生的力量，所以我们叫做大愿业力。那么佛陀这边呢啊，菩萨称为愿力，我们是业力自然。那么在佛这边呢，就是愿力自然，这第二。第三呢是无为自然，无为自然是指讲什么呢，涅槃的境界啊，一切万法它本来即灭，万法涅槃是不生不灭，它这个状态是自然的，不是说神造的，或者说人这个加工的。你连佛自己都说了，诸佛出世，诸佛不出世，一切万法本来即灭，它就这样如是如是，所以这是自然啊，它自己的状态就是这样的自然。那么这讲佛性法性涅槃，也就是无量寿佛国，也是这样啊。经文中经文这里边说呢，无量寿国无为自然，赐予离环之道。又说呢，彼佛国土无为自然，无为就是说远离人为的造作，它本来就是这样子的啊。真理或者这个万法的本来面貌就是这样啊，这就是不可说，如是。那么上海大师呢也有两首偈子的说，自然即是弥陀国，无漏无生还即真啊，这也非常好，这两句啊意义非常好。什么是自然呢？自然就是阿弥陀佛极乐净土，这样极乐净土是无漏的境界，是无生的境界啊，没有任何烦恼的存在，没有这个漏染，无为远离人为造作，它是佛性的自然显现啊，所以叫无为无漏，无漏无为。说到了极乐世界还要讲修行，那就有为了，没有讲修行，到极乐世界自然就这样，涅槃的国土境界就这样，无漏无为还即真。你一旦还到，为什么用还呢？就是回家的意思。极乐净土这个是佛性之都，是我们本来的佛性的生命的所在，也是阿弥陀佛啊，他大慈父的地方，所以我们叫还。你一旦还到极乐世界，当下怎么样？还即真，在这里呢是虚妄的世界，
到极乐世界呢是一真法界，一到极乐世界当下佛性完全显现啊，真实的利益，真实的生活，真实的佛性的生命，所以叫无漏无生还即真，这就显得非常的干脆哈，很干脆。那我们呢这里呢主要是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主要就弥陀愿力自然这一方面来分享。那么这个弥陀的愿力自然呢又有三种，哪三种？就是往生自然、成佛自然和度生自然，又三种。因为阿弥陀愿力啊，它是让我们自然能够往生，自然能够成佛，自然能够度众生。那我们这当中呢主要是要说明往生念佛自然就往生，这就好了。因为成佛度众生，你只要能往生你自然能成佛，你只要能成佛你自然度众生，所以这后边呢首先解决往生的事啊，这个成佛度众生啊，我们这个时间也短，也这个展开不了，所以我们今天呢是就念佛啊自然往生来说明的。我们可以看到圣教集的335页，335页呢我们先提一下这谈论大师的一个非常有名的问答，这显示三种自然愿力自然。往生论注的快到结尾了，谈论大师呢设了这一番问答，问曰：有何因缘言速得成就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有什么原因呢众生就可以快速成佛呢？所以讲成佛嘛，啊，速，而且这种自然的成佛不仅是自然，很快啊，只有自然它才能速，要靠人为那得搞到什么时候？大约论言修五门行以自利利他成就故，然何求其本？阿弥陀如来为增上缘啊，这个我们都解释过的，我这里就不多说了，简单讲呢就说是阿弥陀的本愿力作为增上缘，让我们呢可以快速成佛啊。凡是生彼净土，阿弥陀本愿力是什么样子的呢？他怎么合求其本啊？就用这一段黑体字说：凡是生彼净土，这是叫往生，即彼菩萨人天所起诸行，这里边呢就代表成佛和度众生。你到了净土以后，菩萨人天所起这一切修行啊，这一切这个行业，那么到一至成佛，到返回到娑婆度众生，皆缘阿弥陀如来本愿力故，都是靠阿弥陀如来的本愿的力量啊。何以言之？若非佛力四十八愿便是徒设，今低取三愿用证意义。这取三个愿呢证明他，那么第一愿呢就取的第十八愿，愿言设我得佛十方众生至心信乐欲生我国乃至十念，若不得生者不取正觉，唯除无力诽谤正法。然后底下解释说呢，缘佛愿力故，十念念佛便得往生，这不是自然吗？就是阿弥陀佛的愿力使得我们，你只要念佛啊，以佛的愿力的缘故，十念念佛你便往生了啊，这就是自然。不然我们十念念佛怎么能往生？这是就是说佛的愿力自然，愿力使得我们往生，这是指往生自然。接下来呢，第二愿呢引用第十一愿啊，他解释愿言：设我得佛，过众人天，不住正定聚，必至灭度者不取正觉。必至灭度就是说必定使我们成佛。阿弥陀发了第十愿，使得往生极乐世界的人，你个个都成佛。如果不这样，他不能做到这一点呢，他就誓不成佛啊，使得我们必至灭度。所以底下说：缘佛愿力故，住正定聚，住正定聚故，必至灭度，无住回复之难，所以得速。这是说呢，这是指第十一愿成佛之自然。那么第二十二愿呢，接下来引用第二十二愿，我们看黑体字：缘佛愿力故，超出常伦诸地之行，现前修习普贤之德。这指呢回途回到娑婆世界来度众生的啊，不是靠一地一地慢慢生进的，是超越我们一般的初地二地三地这样的一个阶位，他当下就像普贤菩萨行广大愿来回途度众生一样。所以这呢是度众生自然。那我们看到这段经文呢，只是让这段祖师的法语呢让大家知道我们所谓的愿力自然呢有这三个阶位啊，有这三个层面。那我们呢关于成佛自然、度生自然呢就不多讲，我们还是讲往生自然。
那么念佛自然往生，也就是说念佛以佛的愿力自然往生，这是佛的愿力呢，使得我们成为这个样子，使得我们成为哪种样子，使得我们成为这个必定往生的身份啊，必定往生。那么如果以我们这一段偈子来讲呢，也就是所谓的道之自然啊，这个道，它是念道之自然，这个道指什么呢？道就是无上绝道，所以下面说呢啊，深道无穷极，又说洞达无边际，就是无上菩提道啊，我们讲无上佛道，也是指涅槃道。但以我们净土宗来讲，说到底这个道就指南无阿弥陀佛六个字啊，道之自然就是这六个字呢自自然然具有这样的功能，让我们必定去往生。这上上大师解释的非常的透彻，所以说上上大师解释六个字说以思一故必得往生，就是阿弥陀佛六个字就有这样自然的功能，下面我们也会说明。那么在我们本文当中这一段偈子的啊，刚才是104页哈，那时候偈子他所说的自然也是有两种，说一个是自然往生必得超绝去往生安乐国啊，一个呢是自然成佛，他说呢洞达无边际，又说深道无穷极啊，这个呢都是讲自然的。我们念佛呢就被阿弥陀佛无上绝道自然所牵，而毫无勉强，远离人为造作，自自然然往生净土。所以在这里边佛就说易往，说必生，因为自然所以容易啊，容易往生，因为自然所以必定，所以说呢必定必得超绝去往生安乐国，这是字这个文字也表达的非常清楚。但是我们人呢都是有一些人为造作啊，情绪造作，要加入自己的东西，比如讲念佛吧，很多人你说念佛就自然就往生自然成佛了，他不这样认为，因为我们的心不自然。所以我经常说啊，念佛很容易，一行道容易到什么程度，容易到我们都不会。为什么呢？你像这个厨房里面那个厨师啊，这个厨师他做饭他就一定要加什么油盐酱醋啦，加点什么大葱小蒜啦，什么八角啦，什么都要加很多佐料。你说哎呀搞简单一点，说就炒菜吧，就这样他不会了，因为他复杂惯了，他总是要搞那些东西。我们凡夫的心非常复杂，所以总觉得说你说念佛就念佛，就是说怎么什么任何人你只要有嘴巴会念佛这样就可以了啊，这样不会念了那怎么办了，要加点东西，我念佛达到什么程度，达到什么功夫啊，要什么样的感动，要什么样的心情啊，要念到什么样的这个一心不乱啊，这样啊使劲在用功，这都是造作啊，这就是虚张声势。但是这些呢他搞得他挺有味道，他搞得觉得挺好，这就是远离了自然的功能。反而我们这位萨尔大师所讲的阿弥陀的本源的念佛是很简单的，你是人就会念佛，你是人会说话，是人喊喊妈，你这就够了，这就行了。这样念佛就是自自然然，这就是自然啊，不要加了很多东西。比如有人念佛啊，念佛怎么念？像我们这上殿就很简单，叫南无阿弥陀佛。那有人念佛，哎呀，就是要怎样的感情的表达？这自然吗？一定要唱啊，一定要怎样的？很这个，哎呀，要这都不自然哈、啊，因为我们的心啊都是生灭的，这些跟佛都不相关的。那不自然就离开了这个自然之道，所以呢佛就很哀叹的说，自然之所牵，但是呢一往而无人啊。这个为什么无人呢？因为你加了很多自己的东西。如果你随顺阿弥陀的本愿，叫念佛就念佛，所以众生称念必得往生，那么没有任何问题。那么念佛要怎么定义？什么叫念佛呢？啊，这个也是自然，念佛就口称佛名，念南无阿弥陀佛，真愿往生，心不疑惑啊，这讲三句就已经够不自然的了，就够多的了。但是怎么办呢？就说你口中念了佛，心里边是真的愿意去往生。如果你不愿往，想发财不自然，因为这个不是名号它本来的样子，名号不本来的样子不是给你发，当然你可以求发财。那么我念佛想求健康，这个不自然，因为不是名号本来的样子，所以自然是它本来的样子，本来的功能。那么你念佛愿往生啊，这是自然，因为这是名号它本来的功能。阿弥陀佛成立他这样成佛之后，他成佛的目的，成佛之先和成佛之后，他有我的名号让众生听闻，你听闻这名号呢往生我的净土，所以这是名号显示在世间它一个作用啊。比如我们这个麦克风放这里，它的作用是什么？它的自然的功能就是拿来说话，然后呢扩大的，你拿来去敲人家脑袋
那当然也行，但是那个是你用的不对，不对劲儿，你拿着当榔头来做，那就把打坏了。所以这个阿弥陀佛的名号，就任何一个法在世间显现，有它自然的功能。佛像在这里，那是给大家瞻仰礼拜的，是它自然。桌子在这里，它自然的功能是给你那个读书写字啊，在这里啊，你好方便呐。你凳子自然功能是给你坐的。那么这个我们看见南无阿弥陀六个字，它自然的功能是什么呢？就呼唤你，是让你念它的名号到净土去的，这就是自然啊。所以我们如果念佛，心中真愿往生，你是不是真的愿往生？你自己知道，你愿往生，这就符合自然。心不疑惑，如果有疑惑，你当然就不自然了。哎，这样能行吗？到底行不行？你一定会加上别的东西，那这样也就不自然。比如我们拿了麦克风啊，这个麦克风，刚才我就在那有点疑惑了，哎，能不能行啊？如果不认识的，这是不是像木头啊？这个塑料袋，那你就不能自然用它了啊！你心无疑惑拿来，直接就用它，按它的功能啊。我们念佛呢，依然如是，口称佛名，真愿往生，心不疑惑，这就是所谓的念佛啊。除此之外，都有加的东西。如果在此之外再加功夫啊，再加什么修行啊，再加种种的功德的累积啊，那都不自然。没有阿弥陀佛六字名号之外，没有加这些东西啊，那就是不是它本来的样子。所以呢，我们说乃至一切不论，唯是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一向专念。我们这里三句话是讲心愿行的。那么心愿行缩为一体，真让我们来念佛的时候，也不在那里再去分别信啊愿呐、啊，因为这已经是一向来专念了啊，信愿都收摄在一向专念南无阿弥陀佛六个字当中。甚至像这个鹦鹉啊，它也无所谓的愿，也无所谓的行，它只要念佛也能往生啊，这就是一向专称。在此之外，一切的思虑啊，你的想法，哎，要如何修行啊？要达到什么功夫啊？要积累什么功德呀？啊，要感动到什么程度啊？要具足什么样的感情啊？这个都是头上安头，画蛇添足。什么叫头上安头呢？这是佛经的典故，说一个人有了头，本来就有个头挺好的啊，然后在头上再安一个头，那不多事儿吗？你安的头也不能帮你讲话，也不能帮你吃饭，对吧？纯粹没有用。然后呢，还是让你觉得很累赘。画蛇添足，这个蛇本来是没有脚的，是这个溜弯的，然后画了几个脚，那龙才有爪子，对吧？就画人就是多余的事情。就念佛，南无阿弥陀佛，干干净净，没有多余的东西。你加一个脚，哎，加一个功夫的脚，又加一个什么积功累德。又加一个什么那个要开悟，又加什么诵经，又加一个什么拜忏，这小脚的话太多了。你这头上不是安一个头了，安了一溜子头，那做表演杂技差不多，是吧？就是太多了。下面呢，我跟大家来学习啊，我引用了十二句经文，当然这个经文呢也很多，可以讲这经文组阵太多了。念佛成佛是自然，那太多了。念佛自然得往生，那这里呢，我们来共同看一看。好，我们先看书的66页，66页本愿文。66页啊，那个黑体字，17、18，17愿，设我得佛十方世界无量诸佛不惜资皆称我名者，不取正觉。啊，我们讲愿力自然，就如果我成佛的时候，让十方世界的无量诸佛他们都来称扬赞叹我成佛时的名号。如果不能，他们这个十方诸佛有一个不称扬赞叹我们的名号，我成佛名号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六个字啊，详细解释让众生来信顺。如果有一个不知我达不到这个目的，那我不成佛。对啊，若啊不惜自皆，惜就是全部，自皆就是那种呢啊杂杂称赞那种感觉哈，称我名者，我不取正觉。那么就可见得呢，十方诸佛他都必然要赞叹阿弥陀佛的名号。那么他这个背后的动力是谁呢？是谁让他这样子的呢？是阿弥陀佛第十七愿的力量使得十方诸佛成为这个样子，所以叫愿力自然。连诸佛都要受弥陀愿力自然的一种作用，那何况我们呢？那么诸佛赞叹阿弥陀佛的名号，他的目的在哪里呢？就在第十八愿。他先发第十七愿的目的是为第十八愿服务的，所以第十八愿说：“设我得佛，十方众生至心信乐，欲生我国，乃至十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觉。”那么乃至十念念什么？念前面讲的名号。
十方众生怎么可能知心信乐？因为十方诸佛来跟他告诉他说，阿弥陀佛的名号有这样这样的功能作用，那么我们听到了，我们才有知心信乐。那么十方众生欲生我国，十方众生怎么能够要知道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呢？那么因为十方诸佛来跟他说的，哦，阿弥陀佛成佛在西方极乐世界，他呼唤你，他让你去往生，所以是阿弥陀的本愿，他的作用，他的自然的功能，让我们十方的众生设我得佛，就是他的一种愿力。虽然没有这个没有实现之前，但是愿力在呼唤我们，说呢，十方的众生，你要知心信乐。他愿力当中啊，让我们要知心，他愿力的作用和规范，知心信乐。然后你要愿生我的净土，是他愿力的作用，让我们呢发起愿往生心。所以呢，欲生我国，你要乃至十念，这是愿里面愿力当中的规范，第十八愿的规范，我们才会有念佛。啊，这个乃至十念呢，就上进一行，下至十生，甚至呢三生五生，这个都属于乃至十念。所以我们今天能够起信心，能够愿往生，能够称念佛的名号，这个本身就是第十八愿阿弥陀佛的愿力落实在我们身上。那么佛就保证说，如果这样的众生他不能往生，则我不成佛。所以我们的往生完全是阿弥陀愿力的推动，这是愿力自然啊，这是十七愿十八愿。那我们再看呢，愿力，这是发愿是这样的。那么发愿之后怎么样呢？翻到九十一页，阿弥陀成佛了啊，九十一页，成佛他的愿望就达成了，就有一个作用和功能显示出来啊。所以愿成为力，如果这个愿只是一个愿，还没有修行成就的话，它还没有力量。愿成为力量，所以愿以成立，利以就愿，立愿不虚，故名成就。那我们看九十一页呢，中间，十方恒沙诸佛如来皆共赞叹无量寿佛威神功德不可思议。哎，十方诸佛都不要皆悉，就是悉啊，皆共称赞，自皆称阿弥陀佛的名号啊，称赞无量寿佛威神功德不可思议，就说无量寿佛这名号当中具足不可思议的威神功德。那么有什么样的作用让我们必定往生？所以呢，底下就说了，诸有众生闻其名号，诸有众生就是六道轮回的这些众生，闻其名号，闻道十方诸佛所赞叹，所资皆称扬赞叹威神功德不可思议的名号。所以这个闻其名号从上面来的，其实指代词，闻是闻什么？闻十方诸佛的赞叹，其是指十方诸佛所赞叹的阿弥陀的名号。这个名号是什么样的功德？威神功德不可思议的啊，这样的名号。那么听到这样呢，才能够信心欢喜。哦，说阿弥陀名号功德，乃至十念如果不往生，则不成佛。哎呦，那我们正在愁这个事，正在为六道轮回的大苦恼啊、在那里愁闷苦恼着呢。啊，听到这样的说话，我们自然很欢喜。所以呢，这个信心欢喜，乃至一念智性回向，愿生彼国。那么众生之所以能够信心欢喜，能够智性回向，能愿意愿生彼国，它源头在哪里呢？在前面四个字，闻其名号，对不对？所以很显然，这是名号让我们欢喜，让我们内心有信心欢喜。名号让我们呢智性回向，名号让我们愿意去往生，名号让我们呢愿意称念它。这就是呢愿力之自然，阿弥陀佛的本愿名号自自然然有这样的作用和功能。所以如果说我们说你念佛能不能往生，哎呀不行，为什么？我修行不够。那你这么一想，想到你的修行，那你自然就不能欢喜。如果以你的修行，你怎么能欢喜呢？什么时候叫够啊？永远都不够，那永远就不能欢喜，永远就在恐惧。说哎呀，说从现在开始往生不是靠你的修行，是靠阿弥陀佛的修行，靠他的名号的功德，他成佛了，他赌誓我们，如果不能让我们称念名号的人必定往生，就不成佛。那么现在既然成佛了，我称念他名号一定往生。所以我们的信心欢喜是建立在阿弥陀本愿不虚假，他的名号已经成就，那这样我们心里面才安心才安全。只要阿弥陀佛，就是我能不能往生，不是看我有没有修行，是看阿弥陀佛你有没有修行，你有没有成佛。你有修行，你成佛了，那我往生就定了啊。因为你说的，你如果我不能往生，你不成佛，那我能不能往生就看你有没有成佛了啊。所以这样呢叫依靠，
那阿弥陀既然成佛了，那我的往生就定了。那定在哪里呢？就定在南无阿弥陀佛六个字当中啊。所以我们千讲万讲反复讲这六个字啊，就代表我们的往生成就。这南无阿弥陀六个字，一方面是表示阿弥陀佛已经成佛，因为不成佛不可能有这个佛的名号啊。你们一开公司没人喊你喊经理，对不对？你们生儿子没人叫你喊叫爸爸。那当然了，他这个成佛了，他不成佛不可能有这个六个字出来。这六个字的身份就是他代表成佛了，一方面代表弥陀成佛，另一方面说明什么呢？说明我们的往生也成就了。因为若不生者不取正觉，如果众生不往生，则我不能成就这南无阿弥陀六个字。所以这六个字呢，他从佛这边看代表佛的正觉，从众生这边看就代表我的往生。所以我们每一个人，你念了六个字，你还说哎呀我往生在哪里，这不就是拿到一种就是这个亿万的支票，还说你钱在哪个地方一样吗？所以这个呢没有任何问题，这也是愿力自然。那我们看96页96页这时候呢，本愿成就记，七佛本愿力闻名欲往生，皆悉到彼国自治不退转。你看这不是本愿力成就吗？阿弥陀佛本愿的力量闻名欲往生，让我们释放众生。因为偈子还比较短啊，那么这本愿力呢是一个总的罐头，底下呢就说让我们释放众生能够听闻到他的名号，不然我们怎么能听到呀？我们在这娑婆世界，你耳朵长吗？你听不着阿弥陀名号啊，他的本愿力。所以我们只要不要说念佛，你只要听到阿弥陀佛四个字，或者南无阿弥陀六个字，或者你不是信佛的，你信其他宗教的都没有问题，你只要听到了，你这都是阿弥陀本愿力的作用。只要听到了，那就往生不远了啊！听到就不远了，我还没想去呢，不想去也得拽住了。这，你只要听到，所以闻名。第二步欲往生，你先听到名号，你没有想往生，甚至有的人诽谤啊，甚至在怀疑，或者说求平安、求健康、求发财，没有想去往生，那没关系，先听到。接下来第二步欲往生，那么欲往生是我们有这样的善心虔诚吗 ？No。七佛本愿力不是我们有这个功德，是阿弥陀本愿力呢感动了我们，让我们闻名，让我们欲往生。所以我们愿意去往生，这就是被阿弥陀佛救到了的证据。我们看见我们闻到佛的名号，这就是阿弥陀佛救度来到我们面前的一种鲜活的表现，这都是证据。闻到名号，见到名号，这就是证据，这是一种结果，这是我们必定往生的一种现象，就是显示出来了。所以你说我欲往生，还说怎么你欲往生，你愿意往生就被佛救到了。所以愿往生者皆得往生，没有一个不往生的。因为阿弥陀佛的本愿就是喊我们去往生，就呼唤我们，要求我们去，你不去他就在那里不断的哀求，何况你愿意去呢？所以闻名欲往生底下效果怎么样？他当然这里没有讲到念佛，你欲往生，如果说你没有时间，当下没有来得及念佛，你在病床上到最后一口气才听到阿弥陀佛的本愿名号，哎，我欲往生，还没有来得及念，你当下就往生了，就到极乐净土。那么如果有时间，你可能念南无阿弥陀佛念多少啊，随你寿命长短，所以呢略了没有说。那么结果是什么？皆悉到彼国。这个皆悉到彼国也是阿弥陀佛本愿力，让我们他本愿的自然的作用，让我们所有的众生，闻名的众生，欲往生的众生，念佛的众生，没有一个不往生，叫皆悉到彼国。那么接下来呢，自智不退转，自是自自然然，自自然然的到达不退转，就是不退转成佛，你到达成佛的境界不会退下来，这叫自，这都是阿弥陀本愿力的作用。所以你看很显然这是本愿力的自然。当然还有一首偈子哈，这首偈子你们我们的这是无量寿经另外一本，我们现在这上面没有，就是我若成正觉立名无量寿，众生闻此号俱来我刹中，如佛金色身妙相悉圆满，意义大悲心利益诸群品。那么这首偈子也非常的好，说我如果要成佛的时候呢，我建立我的名号叫无量寿佛，那么众生听到我这名号通通来到我的净土。它的前提是什么？是因为我成佛，我的名号的作用，我的名号让众生都听到，听到都能通通都来，
那是我们自己有什么修行功德吗？不是的，说我若成正觉，是法藏比丘阿弥陀佛他而成佛，他的功能和作用，他的名号的作用。然后如佛净色身也是名号愿力，让我们呢像佛一样啊，三十二相八种好，紫摩真金色身，然后呢妙相悉圆满，都是跟佛一样的身相，跟佛一样的意义大悲心、大慈悲心，然后呢跟佛一样的大慈悲，跟佛一样的面相，跟佛一样的这个就身心一样，跟佛一样的利益众生、利益助群品，这都是阿弥陀名号的作用。那我们再翻到613页啊，观经，这些经文呢都是啊非常熟悉的。光明遍照本，一一光明遍照十方世界，念佛众生摄取不舍，这是不是自然呢？就是我们念佛的人，善导大师更解释说呢，彼佛光明无量，照十方国无所障碍，唯一观念佛众生摄取不舍，故名阿弥陀。就阿弥陀佛它存在的意义和价值，它的意义、它的功能，就是说你只要念阿弥陀名号，它就摄取你不舍，摄取不舍就抓住不放。那抓住不放呢，当然自然往生净土。所以这很显然，这种感觉很有力量，就是摄取不舍的力量，让我们自自然然往生净土，这就是自然。你不可能遗漏在外，你不可能不往生，所以念佛众生你必定往生，这个你还什么担心的，都摄取不舍了，说晚上睡觉睡着了那个怎么办，没念着佛，没念着佛阿弥陀说我也不睡觉啊，他摄取不舍，你没有任何问题。那862页啊，我们就把这文读一下哈，862，这上海大师解释阿弥陀佛的这个名号，黑字，看黑底字，彼佛光明无量，照十方国无所障碍，唯观念佛众生摄取不舍，故名阿弥陀。就是阿弥陀佛他之所以称为阿弥陀佛，他呢有这么一个作用和功能，他的光明啊是干什么用的呢？是要啊，照射十方众生，毫无障碍的来照耀我们，引导我们，保护我们，那么寻找我们，那么怎么寻找你？唯观观着看到，寻找找到，找到这个念佛的众生，你一念佛就看到你了，就找到你了。那怎样呢？当下给予摄取不舍的利益，就佛的光明，就给我们日夜给我们保护。再生的时候呢就是保护和意念，那么临终的时候呢这光明一收，就是在顺着佛的光明呢就到了佛的净土，所以叫摄取不舍，故名阿弥陀，他才称作阿弥陀佛。因为阿弥陀三个字是无量光的意思，那么这无量光明什么作用呢？这就是自然的功能。比如太阳的光照在大地上，那么万物怎么样？自然生长，是吧？你这地球上所有东西你没有太阳光你怎么生长？太阳光照过来你自然生长，那么佛光照过来，我们自然的有信心，信心开发，我们自然念佛，我们自然回归净土，这是自然的。说我们一个人在这个娑婆世界，你自己啊，我自己向往极乐世界，没那回事啊，都是佛来找你，不是我们去找佛的。好像太阳光不都是太阳光自己跑到地球来照你的吗？是我们跑，我们像那个叫做火神跑到太阳上去找找太阳光啊？你也不可能去啊，也太远了，你没有呢，就是。这个大自然呢，阿弥陀佛叫超日月光，那么太阳的光都是自然，它从远处来到地球来照你，它主动来找你，来利益你的。阿弥陀佛的心地光明也一样，它从极乐世界呢照到娑婆世界，照到十方世界，主动的前来照耀我们，引导我们，然后给我们摄取不舍的利益。在213页啊，这个句子啊都能很显明这个自然的作用，就阿弥陀佛愿力自然的作用。观佛本愿力，欲无空过者，能令速满足功德大宝海。倒数第三行啊，213页倒数第三行，这首偈子啊也是非常有名，经常引用。观就是我们来去了解观知，我们通过读诵啊，通过听闻而了解，了解到佛的本愿的力量。佛本愿力有什么力量呢？下面就是本愿力的作用。欲无空过者，
让我们遇到阿弥陀佛的名号，让我们遇到阿弥陀佛的救度，让我们能够信佛念佛，这叫遇。你遇到佛了啊，听闻了，你只要见到佛的名号，听到佛的名号，这叫遇。遇到了就没有空过的，没有一个人不往生的，这叫遇无空过者。那有人怀疑了，说哎呀，谁遇到了他还没信佛呢，他信外道呢，他也无空过吗？他也无空过。那他死了不死翘翘，我没看他那个往生呀。那是我们，那就他这个无空过呢，不是今生啊。只要你遇到阿弥陀佛，当然你专修念佛，今生必定往生。如果还在杂心杂欲，或者还在怀疑，甚至还诽谤，那么就是第二生第三生将来也必定往生，这样是究竟没有空过的。总之这个遇无空过者是一个决定性的表达，没有任何的遗漏性，只是说善根成熟，今生就到净土；善根还没有成熟，那么阿弥陀也看见你了，也找到你了，找到你就跑不掉了啊！他来就找你的。这六字名号上，师父诸佛的呼唤，阿弥陀无量光明遍照十方，就是来找你的。这找着了，你说能让你跑掉吗？就像佛带一切众生啊，犹如独子，像我们的父亲，他有很多的家业。他有非常痛爱的独生的儿子，结果这儿子很小呢，就在外面流浪，被别人骗走了。这个父母到处去找他，有一天突然把他找到了，他会把他放掉吗？哎，不可能放了他了呀。但是这个儿子呢，就像那个《法华经》讲的穷子玉一样，这个儿子他吓坏了，说：“哎呀，我流浪儿，我从来拿我们家哪有这么哎这大官府，吓得又逃跑。”那逃跑他爸爸也得跟着他，派人跟着后边，就是不能让他丢掉。所以你只要念佛，然后呢你吓坏了，你不敢到净土去，你逃跑了，你说哪有这么简单容易事，那么就会有人跟着你的啊，观音师智会跟着你。你说天津菩萨这些祖师大德菩萨说话哪那么啰啰嗦嗦的，说的多干脆多肯定，说的你都不敢听。这凡夫说话说的你耳朵痒痒的，说很好听啊，很好，这还差不多。但是菩萨一说话，吓得你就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观佛本愿力，遇无空过者，你遇到就没有空过的，这你听起来多爽，对不对？而且能令速满足。能是能够，令是使得，就是阿弥陀的愿力、名号、光明，所有这一切，它有这样的功能作用。它自自然然使你成为这样子，叫做能令，这就是自然的功能，速满足，快速啊，让我们这样的众生快速。我们哪里什么时候能修到功德呀？都是有漏造罪烦恼，不要说快的，慢都搞不着啊，无量劫都弄不着，然后让你快速满足什么功德大宝海，就像人挣钱一样，现在挣点钱多不容易啊！啊，早上啊开小店啊，那个。搞一个什么馄饨馆啊，一个面店啊，哎呀，大清早摆个菜摊啊，今天挣一点，明天挣一点，多不容易。说现在让你速满足，中央银行钱全部是你的，夸他就给你了，快，这一下子不是，这一下就疯过去了，啊，说有的人福报不够，不能跟他发大财，得发大财，他咕勾起，没有了。那我们也一样的，在这个净土也是一样的。你说他如果善根不成熟，福报不够，你让他一下发大财，不行。他晕过去了，这下就没有了，你知道吧？所以说阿弥陀说呢，我们这个净土法门啊，在阿弥陀经里讲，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得生彼国。这个善根福德因缘很充足的人，你跟他一说，他就能相信。他说啊，功德大宝海我通通都要，功德大宝海通通都要，你要有那个心量，你才能要得了。佛这种功德是大宝海一样的功德，那如果你心量小，你的小心就是小碗小杯子，你装得下吗？所以有人说念佛一定往生，有的人听到以后扭头就走，为什么？因为他的心是个小酒杯，你这个六字名号的功德大宝海，那小酒杯他能装得下，但是他赶紧为了保命扭头就走，哎，没那回事，因为心量小。所以呢，他就没有发菩提心，他嘴上讲发菩提心，但是我们一些老太太啊，特别那不识字的老太太啊，特别那等等这些老太太说，呀，念佛功德大宝海能往生不？要，这个就是发菩提心。因为功德大宝海六字名号是菩提果，是无上菩提果，我们的心是容器，
你必须发了菩提心，你才能接受菩提果，你才能容得下。你这六字名号你都听不下，你念佛成佛是自然，你都听不懂，你都不相信，你扭头就走，你说你发了菩提心，那不是假的吗？对，你那个菩提心装啥的？装菩提叶的，不装菩提果的，对不对？那不是真正的发菩提心。所以你这个法门，这个法门，你愿生净土，你信顺弥陀救度啊，这就是愿生弥陀净土，专称弥陀佛名。这样的老人家，这样的老太太，这样的这个不识字的，所以迂夫迂妇，那佛菩萨眼睛看他都是人中分多丽花，都是发了大菩提心的，都是不退转的菩萨，都是属于六十七亿菩萨当中的一员。好，我们再看呢，284页，黑体字，称彼如来名，如彼如来光明智相，如彼名义欲如实修行相应故，这也是自然。称彼如来名就称阿弥陀的名号，那么怎么称名呢？自自然然的，按照哪种自然？按照佛的愿力自然的作用。如彼如来光明智相，不要加自己的东西，你只要称名弥陀的光明摄取不舍，这就是光明智相。由于弥陀光明摄取不舍，所以必然往生。不要在那里说，哎呀，我要如何的努力，right， 众生念佛，佛光就摄取。所以上大姐说，不为余缘光普照，唯觅念佛往生人。你只要念佛，佛光来照耀你，你在佛的光明当中。我们在佛，我们没有晒过太阳吗？会晒过太阳的人都会念佛。你在太阳底下晒，你会在，你说怎么晒太阳？反正晒太阳的人一般的都是搞一个什么呢？搞一个靠椅往那一躺，是吧？搞小帽子往脸上一盖，或者在沙滩上，或者在草坪上，或者在你的靠椅上面。他会在那里造作吗？说哎呦，拿这块肉晒一晒，拿这块肉拱一拱。那不会呢，那就躺那地方晒太阳吗？太阳自然就照来了，就完了。所以我们念佛也是这样的，不要在那里把这个心往上一顶，把这个心往上一扭，说哎，我要怎样去修这个功德，我要怎样去高功夫。哎呀，你真是费大劲儿了，真是。这没这回事儿啊，不要费那么大劲儿。就像晒太阳一样，那叫自然。如彼如来光明智相，在佛陀的慈悲温暖救度的光明当中，敞开一切，坦然接受，毫无顾虑，毫无担心，快快乐乐。所以叫如彼如来光明智相。那我们晒太阳也要如，我们晒太阳就如这个太阳光的它的这个样子，那我们就在那晒，每个人都会晒太阳，哪不会晒太阳？不要在那再加上什么这些东西。但是凡夫就这样，太阳会晒，佛不会念，总要加点这些东西。哎呀，这凡夫颠倒得很，没办法。如彼名义也是自然，就是这个名号当中它本来就这样的作用和功能，就按照名号的作用，按照名号的意义，这样来念佛啊。名号怎么样？众生称念必定往生，你只要念我佛，不往生我不成佛。所以名号的作用功能就是使得称念的人必然往生，你这样来念佛，这叫如实修行相应，这就是和真实真理相应的这样的念佛。所以这文句不是非常的优美吗？我们再看915页，翻到915页啊，善导大师，我们尊敬的善导大师讲的话，这话看到之后都要拿摩顶礼磕几个头，每次看到这样的话，这就觉得哎呀，都要去磕头顶礼。915页倒数第五行，若我成佛十方众生，称我名号下至十生，若不生者不取正觉。这解释第十八愿的，如果我成佛的时候，十方所有一切众生，不问男女老少，出家在家，有智无智啊，有修无修等等，这一切善恶繁盛，你只要称念我的名号，下至十生，多到一辈子，一辈子念佛，从现在念到临终，少到临终呢才遇到这个法门，才念十生三生五生都没关系。这样如果有一个播到我的净土，那我就不成佛。所以发了这样的愿呢，才经过照在永劫的修行，然后现在成佛了，彼佛今现在世成佛，现在这尊佛呢已经现在在极乐世界成佛了，当知本事众愿不虚，就知道他本来的誓愿不会虚假。那么得出最后的八个字，放光的仔细看啊，眼睛看大一点，众生称念必得往生，这是结论，就是众生称念必然往生。这是什么作用？这是本愿力的作用，光明的作用。
名号的作用，也就是愿力自然，名号自然，让我们自自然然众生称念必得往生。没有说要这样称念那样称念，你怎么样称念都可以啊，用普通话，用四川话，用你的福建话、广东话啊，日本话、英国话，什么话都可以，印度都行，众生称念都必得往生啊。像我今天呢口腔里边稍微有一点溃疡，那么这样你念佛可能就发音不会那么标准，阿弥陀佛 OK， 众生称念，这样也可以往生。有的人口吃，那也众生他也往生。你说你这谁称念？这个众生是包含十方众生所有的在内，不一定要练到自证强缘，更不一定要练到什么功夫啊，什么清净啊，这没这一招说，哪有要念清净的？没那回事啊。念佛犹如喊妈，就很简单的，就那么念就行了，没有什么清净不清净这回事，因为我们再怎样的清净都是染物的啊。阿弥陀佛早就知道了。小孩念妈，小孩这个饿的不行了，在那里喊妈，这个妈说你这喊的不清净，没有自证强缘，不给你喂奶这小孩都饿得要死了，你还考验他，他怎么能考得起呢？他这次喊你就是饿着呢，在那哭，对不对？那小孩他饿着嘛，他当然就要哭啊闹啊，他要喊，他还叫你去给他吃的，让你显得不清净。我们有在这娑婆世界很多的烦恼，对不对？所以我们你看有的人在这佛前念佛，哎呀他孩子出事了，家庭出事了，或者什么心理烦恼，在那个殿里面在这祷告，那么阿弥陀佛听到了，他会嫌你不清净吗？啊，你念的不清净，你不去无我，你必须清净，这怎么可能的事情啊。好，我们再看483页六字式，哎呀放光的六字式又来了。483页明星出场，这六字式啊也看了放光。言南无者即是归命，亦是发愿回向之意，言阿弥陀佛者即是其行，以思意故必得往生。说我们如彼名义，阿弥陀名号什么意思呢？阿弥陀名号就这个意思，他解释的南无阿弥陀六个字，南无就是归命，南无就是发愿回向，归命什么？归命阿弥陀佛，发愿回向什么？愿意往生极乐世界，向往极乐净土。这南无两个字，你念南无阿弥陀佛，他这名号里面就规定你，你念我南无阿弥陀佛不是在世间求发财求平安的，他规定你什么呢？规定要发愿回向，规定要归命阿弥陀佛的救度，所以叫南无就是归命，亦是发愿回向。如果你念佛没有这样的想法，那不自然，没有顺着名号的本意。那么阿弥陀佛什么意思呢？阿弥陀佛者即是其行，念佛的人你不是担心没有修行吗？你只要归命，你只要发愿往生极乐世界，不要你修行，我阿弥陀佛就是你的修行啊，这话多干脆啊。以思义故，所以前面讲如彼名义，那说这个义，因为这样的道理，因为这样的缘故，必得往生，是六字名号它的这个答案，它的意义，它什么意义？以思义故什么意义？就让我们任何人必得往生，称念的人必得往生，这是阿弥陀佛六字名号自然的功能。所以啊，看了这个非常的过瘾。所以我们这里讲归命啊，讲发愿回向啊，讲的这个等等这一切，讲往生啊，这都是靠南无阿弥陀佛。关于阿弥陀佛即是其行呢，就像我们坐飞机啊，你坐上飞机了，飞机的飞行就是你的飞行，你不会飞怎么样也会飞是吧？不会飞只要坐上飞机也会飞，没有修行只要念佛也有修行，没有功德只要念佛也有功德，不会开悟只要念佛也会开悟，哪里还会没有的呢？这六字名号里统统都具足了，所以你想象坐飞机就知道了，那飞机没坐过，那坐车坐过的呀，是吧？以车代步，车行就是你的行，船行就是你的行，飞机行就是你的行，弥陀的行就是我的行。那么目的呢，你要归命，对吧？飞机在天上飞，你在地上站着，那么他的行是他的，你是你的，是不是？那你在地上站着呀，所以有的人他是念佛是佛在天上飞着，他在地上站着，靠我自己修行，靠你自己修行，你在地上站着，你要靠着阿弥陀佛，靠阿弥陀佛的修行才稳靠，才靠得住，靠你的修行靠不住，你在地上站着，在地上站着就算是保本的啦，
站了一半，咔嚓地陷了，为什么？下三个道了，扑通掉下去了。你的造罪造业，当下陷下去，你的地面都站的都不能保稳。好，我们不能详细解释了，再翻950页。950页，这都跟大家啊简单的翻一翻，边翻边说啊，经文非常多。950页呢，后面黑字的记诵：向好弥陀八万寺，一意光明照十方，不畏余缘光普照，唯密念佛往生人，万行俱回皆得往，念佛一行最为尊，回身杂善恐力弱，故过一日七日念。重点的前面四句说，阿弥陀佛有无量光明，无量相好，有八万寺，这每一个光明呢都遍照十方世界。那么为什么目的呢？不是为了别的因缘，不是为了别的因缘呢放这样普照的光明，它只是为了一个目的，寻找念佛往生人，寻找你这个念佛的人，让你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所以我们讲，这是名号光明自然的功能，他来找你，他主动来找你的，是我们先来找佛，是佛来找我们的呀？你找佛往哪找，对吧？佛来找你啊，找我们。再看905页，弥陀身色如金山，相好光明照十方，唯有念佛蒙光摄，当知本愿最为强。就是你只要念佛，而且只有念佛，只要念佛，只有念佛，叫唯有念佛蒙光摄，蒙受阿弥陀光明照耀摄取。念佛之外，所有一切行修行，你再怎样会修行啊，你会开悟，你都很值得赞叹，但是弥陀的光明没有照耀你，为什么？你跟他两个自然的功能没有契合，没相应。为什么？这是弥陀的本愿，当知本愿最为强，强大的增上缘，所以这是本愿力的自然作用，蒙受阿弥陀光明摄取。六方如来殊舌正，专称名号至西方，十方六方诸佛都出广长舌相证明，只要专念南无阿弥陀佛，必然往生西方净土。道比花开闻妙法，师弟愿行自然章，这又是个自然，这是佛的愿力啊，让我们到境内的净土呢，师弟愿行就是等觉，一生补处不退转啊，就必然成佛的意思，也自自然然。啊，有关这样的经文俗语啊，特别特别多，随便选一条都是这样，我们就不多讲了啊。今天我们列了十二条。那么关于念佛成佛是自然啊，我们主要讲了呢，就往生这一点来说啊，我们先引了谭论大师的三愿地震，就是圣教集335页，引第十八愿说明我们念佛往生是弥陀第十八愿愿力的自然作用，缘佛愿力故，十念念佛变得往生，这是往生自然。引第十一愿呢说，必至灭度，如果没有阿弥陀本愿，那我们就没有依靠，有这个本愿，我们到极乐世界必定成佛，这是也是本愿力的作用，成佛之自然。那么第二十二愿呢说，现前修习普贤之德啊，超越常人诸地之行，这是呢度众生之自然，也是愿力的作用，佛说如果不能这样，我就誓不成佛。所以我们到极乐世界往生成佛度众生，都是佛的愿力自然。那我们在这个世界的因行念佛也是自然，怎么样呢？如彼如来光明志向，如彼名义，不要加自己的东西。佛的光明是什么样子的，佛的愿力什么样，佛的名号是什么样的功能作用，我们就这样念佛。它作用是什么呢？就是信愿行啊，你信受弥陀救度，你愿生弥陀净土，你专称弥陀佛名，这就是可以了，不要再加上其他东西，统统不要加。那么也就是说呢，我们这个念佛啊，要跟佛感应道交，这感应道交呢就一定能往生。我今天顺便在这里说明一下，这感应道交四个字啊，在我们
在我们整个生肖集当中没找着，就是这四个字连那块没有，那我们祖师当中呢也没有，但是呢道理呢是存在的啊，本来这些事情啊都是叫感应道教的事儿。那么一般的讲法就是说我来念佛，感就是感通、感召、感动啊，应呢就是答应，那么能感就是感是主要的。来，比如说这个我们最简单的例子，大家都听得明白的，比如这个小年轻一对小男女哈，这个小伙子他追求那个姑娘，那他要感动人家，他要感应道交才能结婚啊，他不感应道交那不行啊，是不是啊？啊，他要感动他，天天跟他献殷勤啊，讲好啊，讲好话呀、啊，就是献花呀、啊，送可乐啊，还送什么？你们都知道的哈，啊，就感动他。哎，那个女孩子本来是没什么反应的，哎，后来给他一次再次给他感动了，这就感应。那他们呢，就是成家了，这不就是成为一家庭，都到一起了吗？这是世间的。那么我们一般也会说呢，哎呀，念佛了。我们凡夫来感动佛，说我来感，我来念佛，我怎样感，然后佛呢、答应了我这种请求啊，然后我呢跟佛相应了，哎，我到极乐世界去了。这种解释呢也不能说不对啊，但是这种解释啊会让大家误解，也有可能如果不正确理解的话，我们凡夫怎么感动佛呢？我们的心怎么小小的，是吧？这是另外呢，这句话你们哎，佛的心要我们，就是如果要我们做到什么程度你感动他，我们真是很难做到啊，也不知道什么为标准。所以我讲那个感应道教呢一个正确理解，就是我们念佛的本身，我们只要称念南无阿弥陀佛，这个本身的当下就是已经和阿弥陀佛发生了感应道交，这是一个结果，并不说我们现在再去感应他。那么怎么说呢，这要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明，就是佛感我应，佛来感动我们，我们答应佛，这样是不是可以啊？因为这里边呢有一个关系，当然我感佛应这种关系也存在，但是这一点呢是后面的，是佛先前面感动我，我答应佛，这是为先的，先有佛感我应，然后才有我感佛应，对吧？这是有先后的关系。另外主要来讲是佛来感动我们，这是根本的，我们所以去感佛，那个不是那样，就是佛来感动我们啊。再把讲四个方面，就是本愿，他佛用什么来感我们呢？就是本愿来感动你，然后以这个历劫的修行来感动我们，然后以他的名号来感动我们，然后以他的光明来感动我们。这是我们刚才送的这些经文，不都说明这个问题吗？那我们来看经文，我们看72页，圣教集。圣教集呢，法藏比丘发了48愿之后呢，他又说了三世偈，说了一段话啊，72页这个偈子啊，我们看最后一行，寺院若克果，大千应感动，虚空诸天神当遇正妙花。说我发这个大愿，如果能够必定实现，真实不虚的话，能够达成结果，三千大千世界都应该被感动。所以佛你看不是很显然用大愿来感动我们，不仅感动这个有情众生，连无情的虚空草木都被感动，这是佛的大愿的感动啊，叫感应。接着佛与阿难，法藏比丘说此颂已，应时普地六种震动，这不是感动吗？大地都感动了，天于妙化以散其上，自然音乐空中赞言，决定必成无上正觉。所以这种大愿啊，它才有感动的力量。那我们现在念佛就不过是答应了阿弥陀佛而已，所以要佛感我应，这是本愿。那我们前面呢有很多经文也都是显示佛，比如我若成正觉，立名无量寿，众生闻此号，俱来我刹中，这也是名号来感应我们啊，像这个光明也是来感应我们。总之呢这四方面，那我们念佛呢等于是答应了阿弥陀佛的呼唤，阿弥陀佛在第十八愿里说欲生我国，你要来，
乃至十念，你要念我的名号，他都呼唤我们，那我们答应他。所以上海大师呢有一个很好的比喻，我们看657页，这个二合白道玉，这就答应阿弥陀的呼唤，所以叫感应，佛感我应啊，佛感动了我们，让我们呢答应了他。657页哈，157页呢，哎呀，这个二合白道玉的故事啊，是真的是意义非常的深远，非常的生动。他前面讲的我大致介绍一下，说一个人呢，啊，我们就读一下吧，从656页开始读，656页第一行，比如有人欲向西行百千之里，忽然中路见有二合，一是火河在南，二是水河在北，二河各阔百步，各深无底，南北无边，正水火中间有一白道，可阔四五寸许，此道从东岸至西岸一长百步，其水波浪交过十道，其火焰一来烧道，水火相交常无休息啊，这是猛火水焰当啊，这个波浪火焰当中啊，有一条细窄的百道，四五寸宽。其人此人既至空旷窘处，更无人物，没有别人陪伴，孤独独一个人，多有群贼恶兽见此人单独，进来欲杀。看这个人呢，没有人在旁边呢，就来要谋害他。此人不死，他害怕呀，直走向西，向西边逃跑。忽然见此大河在他面前，即自念言，他心中就想了，此河南北不见边半，中间只有一个百道，即是狭小，二岸从这个东岸到西面去啊，虽然不远，相去虽近，何有可行，这怎么能过去呢？今日啊，我是定死不移，完了，看来是死定了，定死不移，正欲倒回，那我就是后撤吧，群贼恶兽渐渐来逼，后边杀声阵阵，杀都来了，那还能回头啊？你回头那就逮个正着。正欲南北必走，说那往南往北太远了，这个河恶兽毒虫进来向我啊，豺狼虎豹啊，什么眼镜蛇啊，五步龙啊，正欲向西，那没有办法了，只有往西边往前过吧，寻道而去，想顺这个道过去，复恐堕此水火二河，水那么的汹涌，火是那样的猛烈，又怕掉到火烧死水淹死，当时惶怖，我们设身去触地的想一想，这个不是别人，就是我们自己啊，每一个人，这个豺狼虎豹就无常啊，烦恼逼迫了我们，这个水火呢代表我们的贪嗔，贪心啊如水非常的猛烈，嗔恨心如火也是啊猛烈燃烧，这样的话呢死路一条，所以当时啊如果我们在这个境界当中，那一定是非常的恐怖，恐怖到无法言表，即自思念，心中想，我竟回一死，我这回头啊肯定是死路一条了，住一死，我说站着不动吧也是死路一条，因为要追来的呀，去一死到对面我就过去，过去恐怕也是死，为什么？有水有火，反正是一场死，叫一种不免死者，哎呀反正是死路一条了，我宁愿寻此道向前而去，我宁愿这样过，说不定还有一线生路，因为毕竟有一条道，既有此道必应可渡，既然有这个道路呢，总之是人走的，我就打定主意下个胆子做此念时，东方东岸忽闻人劝声，东边有人劝他，仁者但决定寻此道行，必无死难，若住即死，这个是释迦牟尼佛跟他说的，某某人呐、啊，这一条道，这个道就等你来的，就是给你渡河渡河的，在你没有来之前，道就在这里了。那么你来了，你顺着这个道就过去，一定不会死。如果你在这里耽搁，那就死定了。让他鼓足勇气和信心，要立即做决定，不要在这里犹豫了。那么这个时候呢，
西岸上有人唤言，西岸有人呼唤，他怎么说呢？汝一性正念之来，我能护汝。你啊，现在就过来，你正念念这个道，顺这个道就来了，我能保护你。众不畏堕于水火之难，不要害怕会掉在水和火当中啊，水会淹到你，火会烧，不没关系的，我来保护你，不要担心。此人既闻此前彼患，即自正当身心，决定寻道之境，不生疑结退心。啊，这个人呢，听到了这边有人劝他过去，那边有人在唤他，说你要过来，他怎么样呢？现在把心啊就定下来了，心神安定啊，正当身心，他就下了决定，不再犹豫啊，不再回头，不再向边上走，顺这个道直接就过去，也不再怀疑。那么这是一个故事啊，很快就过去了，一分两分呢、啊。这个故事大家往下看啊，可能很多都很明白的。那么这我引用这个故事要说明什么呢？这个人就是念佛人，所以寻道之境就是呢，走上念佛的白道，阿弥陀佛愿力的白道。所以呢，感应道交是交汇在哪个地点？是交汇在南无阿弥陀佛这个字。我们只有在那个南无阿弥陀佛这个字里边，才能跟阿弥陀佛相交汇，因为阿弥陀佛在佛的法界，在他那个在无上菩提多，无上菩提道，我们是在六道啊，在这个轮回道，你这是两股岔，对吧？这一个是高速路，一个在地面爬着，你两个道根本就不碰头。那么怎么才能跟阿弥陀佛感应道交呢？你念佛，这个道啪就交上一块去了，在佛这个六字名号当中才有交汇，所以这里说白道愿力的白道。那么这个白道是谁感动的？是佛在对面感动我们，说汝一心正念之来，众不畏啊，我能护汝，众不畏堕于水火之难。这样这个人呢，才说：哎呦，我不生一切退心，我就上这个白道，正当身心寻道之境。所以我们能够专心念佛，一向端念，不是我们的前程，这是我们答应了阿弥陀佛，这是佛的呼唤。感动了我们，这叫感应道交，这个爱和白道玉最好的比喻。同时三藏大师的六字誓也是最好的解释，南无者即是归命，亦是发愿回向，这是众生，我们众生归命阿弥陀佛，我们发愿往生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即是其行，这是阿弥陀佛。那我们是众生跟阿弥陀佛之间，南无跟阿弥陀一碰，这叫感应道交，对不对？南无阿弥陀佛，一个整体，这是这六字名号里边是我们跟佛约会的地点。我们跟阿弥陀在哪约会啊？在这六个字里面约会啊，南无来了，阿弥陀就在这个地方约会了，这是感应道交。阿弥陀佛来感，我们来相应，感应道交，南无阿弥陀。所以以此一故，必得往生啊！没有不往生的，非常非常非常的好。那么这四种感应，阿弥陀佛本愿来感，这个万行来感，名号来感，光明来感，这也叫四种自然之所牵，他以本愿来牵引我们，以阿弥陀愿力万行来牵引我们，以他的名号来牵引我们，以他成佛的光明来牵引我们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所以说呢，其国不逆为自然之所牵，那我们念佛的人就被阿弥陀佛的光明名号本愿力自然的牵随。佛的愿力多大呀，进法界的力量，这个牵你到极乐世界，那不是太小事一桩了吗？你说你多重呀，230斤，对不对？再重一点500斤，说这佛的愿力牵引你，那是太小意思了啊！所以佛是无量光明，我们是黑暗，这个黑暗只要门一打开，自然的光来，就暗就破除，就佛度众生非常容易，自然之所牵，毫无勉强造作，所以才说呢，易往容易往生。那么大家回去呢，也可以看观音下下品，观音下下品的众生，他就是口称南无阿弥陀佛，在一片慌乱当中，当下口称阿弥陀佛，即使被阿弥陀救引往生西方极乐世界。那你如果要求他做这样的功夫，做那样的功夫，做这样的表现，要怎样的心情，要达到什么样的程度，统统是不可能啊，没有那个时间。所以从这个例子也知道，所谓的感应道交，就是阿弥陀的名号的作用，名号独运，称名独达啊。我们这样呢，就是
放下心思，坦坦荡荡接受阿弥陀佛救度就可以了。再举两个例子，一个磁铁的例子，一个感应门的例子。我们讲感应到焦嘛，你看这个磁铁，这个大磁铁来吸了一口针，这就感应到焦。这个针它有什么力量呢？它毫无力量，它还需要它自己能会在跳吗？它自己跳就捉了妖，就捉了妖气了，对不对？这一口针它就是死的，在那地方你死没关系，然后呢这个大磁铁往里放，它就开始抖起来了，动了。它一动为什么？你知道被它所吸引了吗？我们自己能够念佛吗？不可能的。现在我们就是那个针，阿弥陀名号就是大磁铁，往里一放你就开始在动了。这个动的方法各个不一样，有人诽谤，诽谤也是在动。如果没有这个六字名号，你凭什么诽谤呀？就阿弥陀愿力把你感动了，你才不承认你，然后你再怎么怎么样，那个也是愿力的作用啊。有人呢就是赞叹，有的人欢喜，有的人在那疑虑，总之我们心在那移动了，一动一动的。这就是你说念佛就是被感动了，就是感应。那我们专修念佛的人呢，那不一样的，专修念佛那就是个针就飞起来了，唰就过去了。你说这需要多长时间？一个小针吸到这个针上就那么点时间，这点时间就往生极乐世界。从我们现在开始专修念佛，就顺着像那个大磁铁，像极乐世界，像六字名号过去了。那么这个大磁铁完全是主动的，这个针完全是被动的。所以我们念佛往生是完全被动，完全被动你才是跟这个法门自然相应。不要在这里边加入任何自己任何东西的造作啊，就是念佛，像呆子像傻子就这样念佛，啥也不懂，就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不要加东西，这就名号自然的功能和作用。第二就感应门啊，我们现在讲感应，感应门大家都像去机场啊，去一些商店啊，那个我第一次遇到感应门还不敢进去呢，怎么往一走哗门又开了，站着就是呆住了，这怎么回事？这没见过呀。哎，往后一退再往旁边一走呢，啪又开了啊，来回几次心就放心了。这感应门什么意思呢？就是他搞弄了一个感应灯，因为有一个红外线啊在他的范围之内，那么这个之内只要你一个人身你只要一走过来，他就感应到了，然后当下就开了。这阿弥陀佛的救度就是这样的，六道轮回本来就是把我们封闭的，只要你出现在阿弥陀佛的光明当中，他用无量光来感应我们，他就是感应门。你只要出现在他这个无量光的这个领域之内，立即极乐净土大门为你打开。那我们怎么能够出现在佛的光明之内呢？唯有念佛蒙光摄，当着本愿最为强，不为余缘光普照，唯逆念佛往生人。所以上大说，但有专念阿弥陀佛众生，彼佛心光常照世人，摄取不舍，总不能照射于杂业行者。你只要念佛，当下就是被弥陀的这个感应门，弥陀的无量光感应到了，当下极乐门开，这不是很自然的吗？我们都是很被动的。那我们去感应门的时候，也没会说哎呀我戴什么样的帽子去感应，或者我把这个袖子要打开，要把这肩膀浪出来感应，都不需要。你只要走过去就正念之来，如一心正念之来，我能感应是吧？我能开门，你只要这样过来就可以了。你出家就出家，你在家就在家，你吃荤就吃荤，你吃素就吃素。但是我们鼓励吃素，我们鼓励吃素是另外一个层面来讲的，跟往生没有关系啊。阿弥陀佛希望你吃素，但是跟往生没有关系。所以你就是以你这样的身份，你这样的状况，你就这样走过去，门就开。所以当以后下次你们听到我这样讲，下一次去机场的时候，你一走进大门，你马上想起哎呦感应门啊。好了，今天呢上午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这个题目呢应该说内容是比较多的，我讲的也比较浮泛，就比较浅显。相关的经文法语呢也是大家都很熟悉的啊，如果新听闻的回去呢可以把有关的经文再复习复习。总之我们这个法门非常非常的殊胜，我们遇到这个法门无量的法喜，这个法门弥陀救度是主动平等无条件，佛主动救我们，我们被动被他救。
你被救的人，你就认那个主动来救的人去搞你就行了，你不要自己搞一套，是吧？他抱你就给他抱，他拉你就给他拉，他这样搞你那样弄，就搞一搞掉下地上去了，就搞得救不了了，对吧？那佛要抱我们就给他抱，就是主动，你被动就行了，你就是躺那地方，直挺挺的让他搞去，让阿弥陀佛弄去，你就念只管念佛，这就可以了。你念佛就主动跟被动平等，不管你什么身份有没有智慧，平等救度啊，到极乐世界平等成佛。这个才慈悲，无条件救度，又是一行安乐，这个存他力，这是法门的特点，也就是自然，自然之往生。那么这个法门是一切众生的希望，没有任何法门，也没有任何的，哎呀，这个什么这样的救赎那样的救这样的神那样的，你跟阿弥陀都没法比。我们一旦了解这个法门的利益啊，真是，也有责任啊，我们每一位莲友啊来到弘扬寺，所以刚才欢迎大家回家，大家来来往往来到寺院呢，会增加法喜，增加信心，那么回到我们的家庭，回到我们的岗位啊，回到我们的社区朋友当中，尽量把阿弥陀佛的慈悲介绍给一切有缘的众生，让大家都自然之所牵，往生安乐国。好。